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鲁读书。今天为大家分享徐广平的文章《鲁迅先生最后的一天》，欢迎大家收听。今年的一整个夏天，正是鲁迅先生被病缠绕得透不过气来的时光。许多爱护他的人都为了这个消息着急，然而病状有些好起来了。在那个时候，他说出一个梦，他走出去看见两旁埋伏着两个人，打算给他攻击。他想，你们要当着我生病的时候攻击我吗？不要紧，我身边还有匕首呢，投出去掷在敌人身上。梦后不久，病更减轻了，一切恶的征候都逐渐消灭了，他可稍稍散步些时，可以有力气拔出身边的匕首投向敌人，用笔端冲倒一切，还可以看看电影，生活生活。我们战胜死神，在讴歌，在欢愉，生的欣喜布在每一个朋友的心坎中，每一个惠灵的爱护他的人的颜面上。他仍然可以工作，和病前一样，他与我们同在一起奋斗，向一切恶势力。直至17日的上午，他还续写因太炎先生而想起的二三事一文的中断。午后他愿意出去散步，我因有些事在楼下，见他穿好了袍子下扶梯。那时外面正有些风，但他已决心外出，衣服穿好之后是很难劝止的。不过我姑且留难他，我说，衣裳穿够了吗？他探手摸摸，里面穿了绒线背心，说够了。我又说，车钱带了没有？他理也不理，就自己走去了。回来天已不早了，随便谈谈。傍晚时建仁先生也来了，精神甚好，谈至11时建仁先生才走。到12时我急急整理卧具，催促他，警告他，时候不早了。他靠在躺椅上说，我再抽一支烟，你先睡吧。等他到床上来看看钟，已经1:10了。20他曾起来小解，人还好好的，再睡下3:30，见他坐起来我也坐起来，细查他呼吸有些异常，似气喘出发的样子。后来既已咳呛，咳嗽困难，兼之气喘更加厉害。他告诉我，2点起来过，就觉睡眠不好，做噩梦。那时正在深夜，请医生是不方便的，而且这回气喘是3次了，也不觉得比以前2次厉害。为了减轻痛苦起见，我把自己购置在家里的呼苏尔气喘药拿出来看，说明书上肺病的也可以服，心脏性气喘也可以服，并且说明疾病每隔1-2时可连服3次，所以3:40我给他服药一包，至5:40服3次药，但病态并不见减轻。从3:30病势即变起，他就不能安寝，连斜靠休息也不可能。中夜屈曲着身子，双手抱腿而坐，那种苦状我看了难过极了。在精神上虽然我分担他的病苦，但在肉体上是他独自担受一切的磨难。他的心脏跳动得很快，咚咚的声音我在旁也听得十分清澈。那时天正在放亮，
我见他拿左手按右手的脉门，脉跳得太快了，他是晓得的。他叫我早上7点去托内山先生打电话请医生。我等到6点就匆匆地盥洗起来，6:30左右就预备去。他坐到写字桌前，要了纸笔，戴起眼镜，预备写便条。我见他气喘太苦了，我要求不要写了，由我亲口托请内山先生好了。他不答应，无论什么事他都不肯马虎的，就是在最困苦的关头他也支撑起来，仍旧执笔，但是写不成字，勉强写起来，每个字改正又改正。写至中途，我又要求不要写了，其余的由我口说好了。他听了很不高兴，放下笔，叹一口气，又拿起笔来续写，许久才凑成了那条子。那最后执笔的可珍贵的一墨，现实由他的最好的老友留作纪念了。清晨书店还没有开门，走到内山先生的寓所前，先生已走出来了，匆匆地托了他打电话，我就急急地回家了。不久内山先生也亲自到来，亲手给他药吃，并且替他按摩背脊很久。他告诉内山先生说苦得很，我们听了都非常难受。须藤医生来了给他注射，那时双足冰冷，医生命给他热水袋暖脚，再包裹起来，两手指甲发紫色，大约是血压变态的缘故。我见医生很注意看他的手指，心想这回是很不平常而更严重了，但仍然坐在写字桌前椅子上。后来换到躺椅上坐，8:00日报到了，他问我报上有什么事体，我说没什么，只有译文的广告。我知道他要晓得更多些，我又说你的翻译《死魂灵》登出来了，在头一篇上，作家和中流的广告还没有。我为什么提起作家和中流呢？这也是他的脾气。在往常晚间撕日历时，如果有什么和他有关系的书出版时，但敌人骂他的文章他倒不急于要看，他就爱提起明天什么书的广告要出来了。他怀着自己印好了一本好书出版时一样的欢情，熬至第二天早晨等待报纸到手，就急急地批览。如果报纸到得迟些，或者报纸上没有照预定的登出广告，那么他得失望，虚拟出种种变故，直至广告出来或刊物到手才放心。当我告诉他译文广告出来了，死魂灵也登出来了，别的也连带知道，我以为可以使他安心了，然而不，他说报纸给我，眼镜拿来。我把那有广告的一张报给他，他一面喘息一面细看译文广告，看了好久才放下。原来他是在关心别人的文字，虽然在这样的苦恼状况底下他还记挂着别人，这我没有了解他，我不配宠养他。这是他最后一次和文字接触，也是他最后一次和大众接触。那一颗可爱可敬的心呀，让他埋葬在大家伙的心之深处吧。在躺椅上仍旧不能靠下来，我拿一张小桌子垫起枕头给他扶着，还是在那里喘息。医生又给他注射，但病状并不减轻，
后来躺到床上了。中午吃了大半杯牛奶，一直在那里喘息不止，见了医生似乎也在诉苦。6点钟左右，看护妇来了，给他注射和吸入酸素氧气。7点半钟我送牛奶给他，他说不要吃。过了些时他又问，是不是牛奶来了？我说来了。他说给我吃一些。饮了小半杯就不要了，其实是吃不下去，不过他恐怕太衰弱了，支持不住，所以才勉强吃的。到此刻为止，我推测他还是希望好起来，他并不希望轻易放下他的奋斗力的。晚饭后，内山先生通知我，希望见人先生来。我说，日里我问过他，要不要见见见人先生，他说不要，所以没有来。内山先生说，还是请他来好。后来见人先生来了，喘息一直使他苦恼，连说话也不方便。看护和我在旁照料，给他揩汗，腿以上不时地出汗，腿以下是冰冷的，用2个热水袋温他，每隔2小时注强心针，另外吸入氧气。12点那一次注射后，我怕看护熬一夜受不住，我叫他困一下，到2点钟注射时叫醒他。这时由我看护他，给他揩汗，不过汗有些黏冷，不像平常。揩他手，他就紧握我的手，而且好几次如此。陪在旁边，他就说，时候不早了，你也可以睡了。我说，我不瞌睡。为了使他满意，我就对面的斜靠在床角上。好几次他抬起头来看我，我也照样看他，有时我还陪笑地告诉他病似乎轻松些了，但他不说什么又躺下了。也许这时他有什么预感吗？他没有说，我是没有想到问。后来连揩手汗时，他紧握我的手，我也没有勇气紧握回他了。我怕刺激他难过，我装作不知道，轻轻地放松他的手，给他盖好棉被。后来回想，我不知道应不应该也紧握他的手，甚至紧紧地拥抱住他，在死神的手里把我的敬爱的人夺回来。如今是迟了，死神奏凯歌了，我那追不回的后悔呀。从12时至4时，中间饮过3次茶，起来解一次小手，人似乎有些烦躁，有好多次推开棉被，我们怕他受冷，连忙盖好，他一刻又推开，看护没法子，大约告诉他心脏十分平弱，不可乱动，他往后就不大推开了。5时，喘息看来似乎轻减，然而看护妇不等到6时就又给他注射，心想情形必不大好。同时他叫我托人请医生，那时内山先生的店员终夜在客室守候。我匆匆嘱托他，见人先生也到楼上，看见他已头稍朝内，呼吸轻微了，连打了几针也不见好转。他们要我呼唤他，我千呼百唤也不见他应一声。天是那么黑暗，黎明之前的乌黑呀，把他卷走了。黑暗是那么大的力量，
连战斗了几十年的他也抵抗不住。医生说，过了这一夜，再过了明天，没有危险了。他就来不及等待到明天，那光明的白昼呀。而黑夜，那可诅咒的黑夜，我现在天天睁着眼睛瞪它，我将诅咒它，直至我的末日来临。11月5日，鲫鱼先生死后的两星期又四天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听，欢迎大家订阅、点赞，我们下期再见。